哇塞！哇塞！别开了，哇塞！看开了，这还能用吗？这孩子，这肯定不能用了，这是实木实心的。哎，这个100块钱一个，那有点贵，有点贵，咱便宜点，100块钱俩，自己做。隔壁给我俩，隔壁人，我以为咱自己买的木头，自己做的，自己做的。那上哪买呀？上哪买？这样好，你来我直播间，给我多少钱买？咱们几十块钱给你。